大口吃肉咯，吃。欢聚时刻就想要大口吃美食，但同时也吃进爆高热量，多吃伤身，少吃伤心。鱼与熊掌想要兼得，专家说可以靠饥饿素来控制。饥饿素它是存在于人体血液中啊的一个特别的激素，它最主要的分泌来源是来自于肠胃道的部分。当你觉得今天肚子饿的时候，饥饿素其实它就会分泌出来了，所以我们就额外补充饥饿素的话，它可以让你的大脑对于食欲可以下降。实验发现，针对60名体重过重、BMI 介于25到30之间、45到65岁男女性，为期3个月的基本健康饮食人体实验，体重和食欲控制有显著差异。专利电阻豆它会阻断这个饥饿素的生成，它是可以增加你的饱足感的，而且减少你的食欲。另外一个就是说，还在人体里面还可以去调控它的血糖，它也可以减少体重的上升，并且很特别，它还可以控制的腰围。台湾生技产业潜力无穷，这样的专利现在还被开发成大家都爱吃的冰淇淋闪电小冰。这跟我在健身吃那个香草口味的高蛋白味道有点像，一个人可以吃30盘的肉。自从有这个我就不怕胖了，我感觉可以吃40盘左右。吃起来就是香草口味的味道，然后跟一般的冰淇淋没有太大的区别。我每次大餐吃完之后都会很想吃甜点，那我现在都用这个来去替代我甜点的方案。还不止如此，闪电小冰还获得世界多国专利 Fibrosin 的一个专利技术，它就可以去连结或是阻断淀粉的一个吸收，而且它可以改善排便，除了增肌以外还可以减脂，这个已经也透过了很多的实验去做证实了。吃冰淇淋就能吃出健康，这是生技界的骄傲，也是保健食品界的明日之星。大口吃冰不伤身也不伤心，真的不是梦想。